注意看左下角，鹰妈妈带猎物回来了。原来她带一只小鸟回来，在巢里面的鹰宝宝马上抢着这只猎物，他想快速独吞这整只猎物。鹰妈妈看着这家伙狂吞着，他知道鹰宝宝可以自己吃下这只猎物了，所以他不打算把肉撕成小块喂给他吃，自己跑到另一边。然而这只鹰宝宝好像没能吞下去，它叫喊着，它还是想让鹰妈妈喂给它吃，但是鹰妈妈并没理会它，它飞了出去。现在鹰宝宝只能自己想办法把这只猎物吃下去了。眼看就马上吞下去了，但是最后他还是失败，他吐了出来。鹰宝宝在研究如何把这只猎物吞下去。他调整猎物方向，他又一次把猎物狂吞下去。每次眼看就要成功了，但是这家伙又吐了出来。现在他再次狂吞这只猎物，他从头部开始吞，这次他用他的全部力量狂咽下去。这家伙终于把猎物吞下去了，看他吃得很享受了。